疫情放开的缘故，就很多人阳嘛，我就给自己准备了一个这样的 VC 大餐。Let's start it。好久不录直播，还有一点点生疏，先吃这个橙子吧。居家的这段时间，我长胖了，肉眼可见的长胖了。就是吃的伙食比较好，但是确实，哎呦，很懒嘛，就没有给大家拍很多。也看到大家私信我，想我了，谢谢想念，就是收到了，但是我好懒。今天晚上吃的虎羊肉其实就应该挺好拍的，但是就是没拍 ，sorry， 太香了，懒得化妆了，又不想上账不好看，就光顾着吃，没拍成，看起来补一个。这个是脐橙，真的有它的脐。苹果，大苹果，这个品种大，有人知道吗？一小件香蕉，因为刚才吃饭的时候吃了半根儿，还有半根儿，我们就先吃这么一件吧。这次这个声音从多汁的到脆，到这个黏黏的、软软的。你们让我多吃水果。好撑啊，我在硬吃。最近在